你可以假扮一下我的男朋友吗？我那个前男友冷暴力还出轨，现在又来撩我，你能帮我教训一下他吗？这样啊，没问题。呀，你就是他新男朋友吧？嗯，我姓翟，名字里有一个字呢，是土加贝。爸。哎。还有一个字，独字旁加失去的失。爹。哎。真是够了，谁来救救我？你刚才说什么？舅舅。哎。救你也没问题呀，那你知道葫芦娃他们要救谁呀？爷爷啊。哎，真听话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。我还以为你找了个什么了不起的男朋友，就这么个小短腿的矮胖子，还哪点比得上我？真的吗？你拿什么跟我比？